甲油连环爆，现在不少民众呢都把家中味全啊大桶的油品拿去退货，但是有量贩业者就非常的困扰了，因为退货油品不但堆满了仓库，退货的民众还把气都出在他们身上，让他们觉得很无辜。而市面上流窜的问题食品这么多，全台却没有统一的退换货机制。行政院消保处已经表示，将会针对消费者、厂商还有通路商制定统一的标准。小姐，我要退货。好，帮你对一下。一瓶瓶的油品摆满桌子，仔细一看，全是味全、大同等问题厂商的油品，甲油爆不停，民众先前买到的油品也退个不停。平价量贩店龙头先前大批进货，这一下也受到退货潮影响。我们仓库满山满坑满谷都是我们的，都是退货退进来的。前几天我们就说啊，你有东西来，我们就让你退了，可是非常的异常，所以我们后来才会说你。我有我们的会员证，啊，有发票。因为可能并不了解实际的情况，那只要听到说是鼎鑫集团的商品，那就全部都要拿过来退这样子。有民众鱼目混珠，到处退货，也有民众把气出到量贩业者身上，让业者不得不出面喊话。把我们油倒在卖场啦，打我们员工啦，哈，还有把那个油泼到我们员工的身上。真的，我们也很非常的无辜。冤有头，债有主，但问题食品这么多，却没有全台统一的退货机制。希望未来放宽退货，其中退货补偿也分成三级，从单纯的标示不实、餐味甲油，到最重的吃下去可能危害到人体。出问题的味全决定把退货的信托基金从5000万提高到2亿元，但不管补偿退货多少钱，都比不上食的安心来得重要。 UDN TV 综合报道。